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rk， 我今天要来讲日本旅游时必备的 APP， 绝对是必备，就是这个换乘案内，因为你交通的时候你要怎么查？有些人不会日文，有些人会日文，但是日文不够好，或是你没办法知道所有时刻表，这其实很麻烦，因为日本的公车时间可能一个小时只有三班、两班，然后呢，电车时间虽然比较密集，但也不是一直都有的，那你必须要掌握你的时间的话，会建议用这个 APP。那我比较推荐是雅虎的换乘案内呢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支援中文，你在 Google Play 商店跟 iOS 的 Apple Store 都可以下载。那我们直接来试试看中文，那我直接打奇遇大学，我现在在这边交换学生，怎么差不多，然后按确定，直接按确定，然后我去随便找一个好磁带好了，它可以导，所以就是它有时候会可以把简体跟繁体做切换。那我随便打一个难，耶。那它还是可以，它把会自动把那个繁体字换成简体字，所以其实是可以，因为日本有蛮多汉字的，那这一款其实算支援汉字，其实我觉得还蛮方便的。那接下来讲解一下这边的使用方法。那第一个这边呢，出发跟到着就是你的出发地跟目的地嘛，那加精油的话，你可以加你要第二个中继点要到哪里啊，不然按回去，就像刚才那样。那设定时刻呢，就是说你要什么时候，你调一下你的时间，然后呢或是日期月份，这边都很简单，然后你要是现在呢还是五分后五分前都可以，那这出发时间或是到着时间啊，你要到着时间是这个时间，对不对，那最后一班的时间，然后没有什么指定，这些都可以。然后下面这个呢，就是说自由座啊，或者是限定你指定交通方式，比如说你不限定你是只能坐公车或坐电车。那现金跟定期就是你日本的定期券，那这就是另外一回事，但通常来旅游的时候不会用到。那你有 IC 卡可以再打折，对，可是通常只省个两三块日币而已。所以那其实大家就这样，其实非常简单。那时刻表，比如说好，我现在按个南屿野，那它会有什么线什么线，我随便点一个，那它会显示说诶，这个时刻表到这个站的时间，对，所以其实还蛮方便的。那运行情报会说诶，最近呢，如果说它有人身事故或干嘛之类，它就会显示通知，对，那其他的东西其实就很少用到啦，对。通常都是只是用第一个，然后输入你的现在就直接现在地，然后到着的地方，你的时间点其实就蛮 OK 的。我个人还蛮推荐这一款的。好，那大家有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喜欢我影片吗？订阅我或按赞加分享。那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